是个坏人。无趣频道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坏人方炯斌。阿斌方炯斌自单飞之后，以个人姿态勇闯台湾乐坛，获得不俗的成绩，近期带着翻唱专辑《坏人情歌遗憾》回马会见歌迷，并在星期天在金河商场举行签唱会。能够再次到台湾发展，阿斌最想感谢戴佩妮。常觉得如果用江湖来形容的话，我觉得她就像一个侠女，就是武功高强，然后也很爱去帮助人的一个武功高强的侠女。再次到台湾发展，阿斌除了获得音乐人陈子鸿老师的赏识，也有机会与台湾台语歌后江蕙合作，两人更一度传出暧昧的关系。很高兴就是有机会可以跟二姐江蕙合作，很谢谢她，就是很欣赏我的作品，然后也很支持我，然后给我很多的机会。那其实跟她的相处我感觉就是很亲切，因为她是天后中的天后，可是第一次接触到她，就觉得她完全没有那个架子，就是跟她相处起来是非常自在、非常舒服的，而且会感觉到她那种很关心别人的一种温暖。在跟她合作那个我帮她写的一首歌叫柠檬爱玉，录这首歌的时候，她有帮我配唱、帮我制作，然后有很细心的指导了我很多一些关于就是台语的闽南语的发音跟的唱歌的方式。除此之外，因为我有时候上节目也会唱二姐江蕙的歌，然后有时候她也会看了之后，她会跟我说，哎，其实这个歌的某一句或这个部分，其实你可以尝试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唱，或者我有一些字发音不准，她会特别来给我很多的指导。既然阿斌身边出现那么多女贵人，而且还翻唱女生歌曲，到底阿斌最欣赏哪位女艺人呢？我最欣赏的女艺人有是二姐江蕙，然后还有戴佩妮。因为我觉得像二姐江蕙，她做事情是非常的认真，然后对唱歌啊都很有自己的想法，然后也会很多会去坚持自己想要做的东西，然后而且唱了这么多年还就是一直受到大家的喜爱，我觉得这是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那不只是歌艺要好，我觉得唱一个歌可以唱到人家心里面去，一定要有一个很细腻的心，然后他也是一个很善良很用心的艺人，所以我非常的欣赏他。还有就是我的师姐戴佩妮也是一个很有才华，然后很有才华的同时也很努力，我都一直看到她的努力，就是把自己真的把自己的时间排得满满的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非常的用功的一个人。去年因为身份问题，阿斌无缘角逐金曲奖最佳新人奖，不过却放眼今年的金曲奖最佳男演唱人奖。如果说希望可以入围的话，我觉得入围就很高兴。那其实如果问我最希望入围的，应该就是最佳男演唱吧。关于妈妈的事情，因为小时候是妈妈离开的比较早，然后记得那个时候自己大概是十五六岁的时候，就因为觉得自己长大了，然后妈妈管得比较严，就跟妈妈有一点赌气，就说我应该可以这样，我应该有自主权，然后生气就跟有一段时间就离家出走到我姑姑的家去住，然后那段时间就是住了一段时间之后呢，我姑姑说你赶快回家，因为你妈妈生病了。然后我那时候就回到家里，就是才知道事情很严重，然后照顾了妈妈一段时间之后，妈妈就离开了。然后我觉得那段时间是自己还是算是比较叛逆时期，比较小，然后不懂去对妈妈好。那反而现在长大了看回去，觉得就是真的希望是时间可以回到那个时候去，可以去好好对妈妈好。好人这张专辑里面有一首歌是写给我父亲的歌，叫做《远东歌王》，然后是因为他年轻的时候有参加一个歌唱比赛，然后得第三名，然后那个比赛的名称叫远东歌王歌后大赛。然后那个时候他想要去当歌手，然后可是那时候那个年代了，爷爷就反对不让他去唱歌，所以我就写了一个他年轻的时候的故事。那当初有希望说这个歌希望是可以跟爸爸有一些合作在里面，然后让他的声音也出现在我的专辑里面，也算圆他一个当初想要当歌手没有当成的一个梦。然后可是在那个第一张专辑的发行的半年前，他就忽然间一些意外就离开了，所以也是没有办法去完成这个部分啊。所以在音乐上，在
想要给爸爸这个心愿的部分，就是有一些遗憾，很多事情也不能重来，所以我觉得其实也不能一直就是活在遗憾的情绪当中。我觉得应该就是从遗憾的事件当中学到一些正面的态度，就是因为曾经遗憾过，所以就应该要更加懂得去珍惜当下，珍惜当下身边每一个人，然后想要做的事情也要赶快去做。阿斌在专访中也透露，全新创作专辑将在年底推出。现在这个阶段算是在做宣传，做这个《坏人情歌》遗憾专辑的宣传的行程当中。那之后还会到内地去做宣传。那同时也是在写歌、在创作、在准备下一张专辑。因为下一张专辑会做一个创作的专辑了，所以现在是宣传跟做专辑同时进行的一个阶段。那希望这个专辑是可以在今年底。之前可以就是带给大家听。合作的话，大常会我会不会跟那个以前年少团体的阿明合作合唱？那我觉得以后还是会有机会合作，这个阶段还是把自己的部分先做好。五光十色坏人阿斌专访报道。